这一集要介绍的是红木里面黄檀属的黑酸枝木类。我们知道红木里面最贵的是香枝木类的酱香黄檀及紫檀木类的檀香紫檀，其次应该就是黄檀属的黑酸枝木类。黑酸枝木类里面最贵的当属卢氏黑黄檀。卢氏黑黄檀产地在法属的马达加斯加，所以它有一个很有名的法国名叫做 Bois de Rose。 另外像阔叶黄檀、东非黑黄檀还有伯利兹黄檀也常常被看到被使用。个人有收藏的就是卢氏黑黄檀、东非黑黄檀还有伯利兹黄檀3样。你看这个东非黑黄檀就像一只烂木头扔在路边，一点也不起眼，中间还都开裂了，有谁会喜欢呢？东非黑黄檀气干密度大约 1.0 到 1.33， 表面光滑细致，光泽小，纹理直，新材有酸味，极为硬重，极度耐腐耐移，还有极高的强度。干缩率很小，但较易干裂，放一阵子以后表面都裂了，中间也很容易裂，所以取材率几乎是最低的，只有 20% 左右。这是另外一只东非黑黄檀，因为比较小，直径大概只有15公分以内，因此开裂比较小，我就拿来做笔筒了。大根的东非黑黄檀目前削完皮放在室内，只当摆饰用而已，就当作镇屋神柱吧。这是早期买的伯利兹黄檀方料，买了2支，放了好几年，终于想到上破胎了。想了好久，这个方料能做什么呢？好吧，剖成薄板，再回家，以后想当个传统的书桌。刚剖开的色泽及纹路都很漂亮，比较偏浅红色，放久了颜色也没有变深。伯利兹黄檀气干密度约 0.93 到 1.19， 属扇孔材，略小有光泽，新切材略有香味，纹理直，略交错，结构细，新切面属浅红褐色，放久以后颜色也不易变深。这是卢氏黑黄檀做的木梳，早期请朋友做的。卢氏黑黄檀气干密度约 0.95， 扇孔材，肉眼可见，略大，有酸气味，纹理交错，有牛毛纹，新切面呈结红色，渐至深红至黑紫色，属硬重，油脂高，稳定，在法国非常流行。你看，仔细看，它上面的牛毛纹很明显。这个木材目前应该是红木里面第3名贵，1公斤也要数千元台币。但是它的料就算是有中大型的料，但是拿来做家具也实在太浪费了，所以只能做一做木梳、木珠等等这些雕刻艺品。我用了那根小的东非黑黄檀原木料，切成5段，做了5个笔筒。上完漆后，你看非常原始，非常有创意，非常漂亮。东非黑黄檀做成的这把小小木梳，我最喜欢了。这2个笔筒，右边是我自己的东非黑黄檀做成的，左边是朋友
从南非回来送我的，其木料也是东非黑黄檀。黑酸枝木类，我所拥有的就这些，也就只能介绍到这里了，谢谢。